意看这是哪一个国家的运动员。他们从走台到空中姿态，再到最后的入水动作，简直是一模一样。这是完全不给别人留活路啊！大烈的组合，真的让我们用8倍镜还原全红婵陈芋汐超神一跳，直接让对手叹服，佩服不已。精彩开始前，还是劳烦各位长按视频点赞加关注，让更多喜欢跳水的朋友能看到这条视频。好了，言归正传，这个精彩的一幕发生在国际泳联世锦赛女子跳水双人10米台决赛现场。代表中国梦之队出战的是神仙组合全红婵和陈芋汐，这2位在跳水界可以说是天花板级别的存在，所以比赛的结果可想而知。跟他们进行对抗的分别是日本队跟美国队。下面就带大家一起看一下中国梦之队是如何用实力征服全场观众的。比赛一共分为5轮，在第1轮比赛中，首先出场的是日本队，他们选择的动作是201，难度系数2.0，动作还算整齐，并且入水也一致，最后裁判给出了48.6分。接着出场的是美国队，他们选择的难度是2.0的301B。整体来说还是不错的，但是对水花的处理不是很好，裁判只给出了43.2分。最后出场的就是我们中国队了，他们第1跳选择的动作是201D，难度系数2.0。好家伙，不愧是预赛第1名，实力直接碾压所有选手，并且慢动作也挑不出一点毛病，2人就跟完美复制一样。最后直接拿到了目前场上最高的55.2分。第1轮结束后，中国队位列第1，日本队排在第3，而美国队就不怎么乐观了，排名相对来说比较靠后。此时比赛来到第2轮，按照之前的出场顺序，还是日本队率先出场，他们第2跳选择的动作是301，难度系数2.0，依旧是稳定发挥。看来还是有点实力的，最后拿到了47.4分。紧接着出场的就是美国队，他们这次选择的动作是2.0的201，还是出现了失误。慢动作不难看出在入水时2人出现了差别，所以裁判只给出了43.8分。压轴出场的就是全红婵跟陈芋汐了，他们选择了跟日本队的动作一样。这一跳的发挥仍旧是非常的漂亮，基本上无懈可击。不得不说，2人再一次完美复制，就连裁判都用无懈可击来形容，可想而知这一跳究竟有多完美。最后呢，达到了56.4的高分。前2轮结束，场上排名没有变化，中国队依旧排在第1位。紧接着来到第3轮，并且在这一轮，他们都增加了难度。率先出场的日本队选择了难度2.8的405。很可惜，由于配合的不是很默契，所以在起跳时出现了失误，仅仅只拿到了62.16分。下面轮到美国队出场，由于之前落差太大了，所以他们直接将难度增加到了3.0。这一跳相对来说还是很不错的，拿到了68.4分。最后出场的就是我们的王炸组合了，那么他们能否延续之前的状态，是超常发挥稳居榜首呢？这还是很值得期待的。没有任何问题，看来这一枚金牌中国队可以收入囊中了，非常的漂亮，基本上无懈可击。注意看这是哪国的运动员，他们从走台到空中姿态，来到最后的入水动作，简直就像是复制粘贴般似的，这是完全不给别人留活路啊！这样要是不拿冠军，真是天理难容。现在让我们近距离看看全红婵陈芋汐的超神一跳，直接让对手叹服，摊手膜拜。这精彩的一幕发生在国际泳联世锦赛女子跳水双人10米台决赛现场。此时轮到全红婵和陈芋汐进行第3跳，他们选择的动作是107，难度系数3.0。虽然跟美国队的难度一样，但是差距还是有的。在此，小编只想说，中国队的运动员真的下了苦功夫训练了。看看我们这对王炸组合，竟然拿到了79.5分，这个分数
还是非常优秀的。第3轮结束后，中国队毫无疑问还是第一，并且还领先第2名15分。此时比赛来到第4轮，日本队第4跳选择的动作是5253B 难度系数3。不得不说，日本队在这场比赛中的表现还是比美国队稍微强一点的，最起码人家表现的稳定，最后拿到了74.88分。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看美国队的表现。虽然比之前几跳要好点，但还是有所欠缺。裁判给出了73.92分。最后轮到全红婵跟陈雨希出场，他们选择的也是3.2的难度。Searching for the dreams I hope to find. You're facing shadows where our hearts bind. In this quiet night, leaving doubts behind. 非常棒。虽然都是同样的动作，但是做出来的效果却是完全不一样的，非常优秀。只能说看王炸组合跳水，简直就是一场视觉盛宴的享受，毕竟太完美了。果不其然，裁判给出了88.32分的超高分。前4轮结束，中国队已经领先第2名40多分。不出意外的话，这枚金牌已是囊中之物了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最后的决赛局。日本队最后一跳选择的动作是107B。配合再次出现问题，导致水花非常大。这一跳他们只拿到了64.8分，这也意味着他们将无缘奖牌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美国队的最后一跳，并且这一跳也将决定他们会不会拿到奖牌。虽然水花压得不好，但2人拿到的成绩还可以，拿到了70.08分，目前总分299.4分，这样也就确定1枚奖牌了。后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中国梦之队的最后一跳，最后一跳了。非常棒呢！最终王炸组合凭借完美的一跳拿到了89.28的超高分，皆以368.4的总分将这枚金牌收入囊中，远远超出第2名69分。这样的成绩直接让对手佩服。不得不说，中国的梦之队真让人骄傲。那么你对全红婵和陈芋汐的表现有什么样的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这精彩的比赛片段，我们就先评论到这里啦。喜欢的朋友，还请帮忙点赞和关注哦。一场国际比赛硬生生的被这2个小姑娘弄成了队内训练赛。外国选手现在看到全红婵和陈芋汐估计都头疼，对比赛一点期待都没有，每次就只能静静的看这俩神仙打架，没有一点游戏体验。好不容易熬过了服装世锦赛，这次德国跳水世界杯中，这俩小姑娘又来搞事情。这一次她们将用怎样的表现来征服世人呢？2023年8月6日，坐标德国卓列欧罗巴体育公园，这场令全世界瞩目的女子10米台决赛将再次举行。刚刚在服装世锦赛拿到单双人金牌的全红婵和陈芋汐，这一次又马不停蹄的赶到了这里，参加这场跳水世界杯的超级决赛。这场比赛的含金量不言而喻，能进入决赛的都是这个项目中绝对的强者。可以看到很多外国选手都是老熟人，他们在全红婵和陈芋汐不断的打击之下，这些年也是进步了不少。某种意义上，全红婵、陈芋汐每一次不仅仅在比赛，其实也是在给外国选手免费的示范教学。那么接下来我们闲话不多说，一起来看全老师和陈老师开课。首先登场的是加拿大选手，他的第一跳选择107，以难度系数3.0。加拿大选手的入水控制还欠点火候，这一跳得到了66.00分。随后是德国选手的第一跳，选择5253，以难度系数3.2。德国选手的这一跳也得到了64.00分，选择6243，以难度系数3.2。潘多里尼不愧是全红婵的好朋友。这些年真的进步了不少，这一跳成功拿到了72.00分。接下来就是中国选手全红婵的第一跳，选择107B，难度系数3.0。简直太惊艳了！从慢动作可以看出，全红婵的107B比加拿大选手细腻太多了，每个动作的衔接都行云流水，最后得到了78.00分。中国选手陈芋汐的第一跳，同样是107B，难度系数3.2。陈芋汐同样用完美一跳回应了队友全红婵，最后得到了84.00分。从第一轮就开启了神仙打架的篇章，陈芋汐以6分之差暂时排第一。进入第二轮，加拿大选手的第二跳，选择3054，低难度系数2.8，最后得到了63.00分。德国选手的第二跳是107B，难度系数3.2。
外国选手在一些细节方面的处理显然是不够的，德国选手的这一跳也只拿到了54.00分，英国选手的第二跳选择407，新难度系数 3.2， 不错不错。也只有斯潘多里尼能看到全红婵和陈芋汐的尾灯，他的第二跳发挥出色，最后得到了76.8分，看来是从全老师身上学到了不少。中国选手全红婵的第二跳选择407，新难度系数 3.2。我的天啊，全红婵的407既仿佛就像一根针掉入了水中，入水的处理能力也太强了。第一跳也毫无疑问得到了91.2分。我们看陈芋汐的第二跳，同样是407，新难度系数 3.2。虽然没有全红婵那么恐怖，但是这一跳也稳稳的拿到了76.8分。这一轮全红婵凭借出色的发挥反超了陈芋汐，两个人打得有来有回，真是一场精彩的巅峰对决呀！让我们来看第三轮，加拿大选手的第三跳选择407，新难度系数 3.2。加拿大选手倒是一直很稳定，最后得到了72.00分。德国选手的第三跳选择205，低难度系数 2.9。这一跳德国选手本想降低难度提高质量，可惜最后动作质量也没有多高，只得到了52.2分。英国选手的第三跳选择107，低难度系数 3.0， 最后得到了67.5分。中国选手全红婵的第三跳选择6243，低难度系数 3.2。全红婵的臂力动作轻轻松松再取83.2分。中国选手陈芋汐的第三跳选择626，新难度系数 3.3， 同样也得到了79.2分。这一轮两位中国选手均提高了动作难，提前拉开了和中文的分差。下面来到关键的第四跳，外国选手到底能否顶住两位王者的压迫呢？加拿大选手的第四跳选择207，难度系数 3.3。加拿大选手的这一跳身体打开的有些晚，最后只得到了49.5分。德国选手的第四跳选择407，新难度系数 3.2。当难度升级后，外国选手也开始认真起来了。德国选手的第四跳选择305，新难度系数 2.8。最后得到了60.2分。中国选手全红婵的第四跳选择207，新难度系数 3.3。真的太可惜了，全红婵的207机再出现了失误，最后只得到了69.3分。此时陈芋汐的机会来了，她的第四跳同样是207，新难度系数 3.3。不得不说，虽然全红婵有时的单跳动作确实非常惊艳，但相比来说陈芋汐更加稳定。凭借这一跳的89.1分，陈芋汐再次完成了反超，以329.1的总分排名第一，而全红婵仅仅落后7分，排名第二。此时还剩最后一跳，这一次全红婵和陈芋汐谁才能笑到最后呢？我们进入最终的对决，加拿大选手的最后一跳选择5253，低难度系数 3.2。哎呦不错，加拿大选手突然灵光乍现，这一跳得到了73.6分，必须给个鸡腿鼓励一下。德国选手的最后一跳选择6243，低难度系数 3.2， 最后得到了67.2分。英国选手的最后一跳选择5253，低难度系数 3.2。 关键时刻斯潘多里尼出现了重大失误，只得到了54.4分。小姑娘也是非常自责，没有关系，你已经非常棒了。接下来就是令人心潮澎湃的冠军之争。首先我们来看全红婵的最后一跳，选择5253，低难度系数 3.2， 简直无懈可击。在得到了86.4分后，全红婵成功将压力抛给了陈芋汐。陈芋汐的最后一跳同样是5253，让我们屏住呼吸，千万不要眨眼。太精彩了，太精彩了！最后时刻，两位中国选手满足了所有人的期待，纷纷上演属于王者之间的极致表演。陈芋汐凭借91.2分的最后一跳，力压队友全红婵夺得冠军。感谢他们给我们带来如此精彩的比赛，为你们鼓掌点赞！